跳舞跳舞，穿上荧光外套海场跳舞。金曲歌后姐姐谢金燕暌违六年再次站上舞台，高耸小巨蛋，台下粉丝超级开心。看到我很激动，对不对？你们也害我快哭了啦！因为疫情影响，太久没见到歌迷，谢金燕演唱抒情歌一度忍不住哽咽。因为呢，姐姐有很多的音乐都是在马桶上面酝酿出来的，应该是说在马桶上产出的。没有休息时间，直接就把厕所马桶搬上舞台。谢金燕跟大家分享创作歌曲过程，超级有趣，还邀请粉丝一同上台欢唱。我担心你早晚对我无认知，我担心你爱我的心无欢迎，看我啊笑到最后心冰冰冰，感情苦情为何家无地方。许久不见，姐姐魅力不减反增，经典歌曲连发，让歌迷留下难忘的夜晚。 TVBS 新闻高雄综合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